哈喽，大家好，今天和大家一起来试一台车，那这就是我身边的这台北京现代的菲斯塔了。那这台车作为试驾车已经在我们编辑部呢待了一小段时间，我同事把车钥匙给我的时候说，你还是好好开一开吧，因为其实我已经好几年没仔细去开过韩国车了，所以很多的感觉还没有去更新，都停留在两三年前的感觉。所以今天呢开一开这台菲斯塔，和大家一起来做一点我的分享。那对于这台车呢，同时也吩咐了几个地方。第一个呢是这台车呢是强调运动性的。其实韩国车就强调运动性，会让我想起来的就是以前的那台劳恩斯酷派了。那第二个地方我知道它是用一台 1.6T 的发动机，然后去压榨马力，所以对于这样的一个小排量去压榨动力的做法，这个车子还会不会好开呢？那第三个问题其实我有点意外的，运动性的车我们都觉得它应该没有什么存在感的，但这台车呢能够走出一个月7000-8000的销量，而且最高的时候走了10000辆的销量，这个呢是让我始料未及的。所以这就是这台菲斯塔。农林式的网状前格栅， LED 的前大灯，18寸的轮毂，全黑车顶，还有一个溜背式的车尾。这两年现代的设计呢都来得比较大胆，比如像新的顺达呀等等，那些感觉都会有点这样的。那年轻人的审美，你们的审美吧，你们连这个领克，你们连自由光都会觉得好看。那对于这台车的造型就大概是这样子。今天有很多的品牌在做内饰的时候会把这块做得特别高，用电子档，然后取消了很多物理按钮，取而代之的是一块液晶屏。当我们看到这台菲斯塔的时候，你会发现整个的布局都还是相对比较传统的，当然也加了一些新的东西在，比如像液晶屏，再比如像这边会有一些仿碳纤维的这种感觉等等。那这台车里所看到的大概是这样，你会觉得有一点中规中矩的，但是也会有很多让你惊喜的地方。韩国车的那种高配置在这台车上依然是有，比如像这台车的前座是带通风功能的，带加热功能的，还带方向盘加热功能的，没有想到吧。那另外一点呢是你看这个安全带，红色的安全带，这是挺运动挺骚包的一种感觉了。那在此外呢，这一块液晶屏里面当然也可以去用各种各样的语音的方式去激活它，然后让它做很多的事情，这是今天的很多车联网里都会有的。那如果我们再在里面去看一看，还会有一些很细节的配置，比如像这台车呢是带一个停走的 ACC 功能，也就是可以去跟着前车停下来再起步等等的这些功能。那包括前方的一个预碰撞的一个预警，再有车道保持功能等等，这样的一些子系统它里面都有。那么其实我最兴奋的还是这台发动机的声音，那如果开起来是不是真的是一台运动的感觉呢？我们现在开起来再说。是我直言，不是我去针对年轻人。今天很多年轻人对于运动的理解就一件事情，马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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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越大，这就是王道。至于操控呢，反倒是第二件事情了。所以呢，我们今天先说一说这台发动机 1.6T 四缸涡轮增压带缸内直喷。那它所做到的呢是204匹，我们算一算，204匹，其实200匹左右，也就是一个大众 2.0T这种发动机的输出了。但是
现代用的是 1.6T 去做到了这样的一个动力。那这台发动机呢，最早是起于菲斯，经过菲斯身上有一些改造，然后呢会把它的一些标定再提高一点点，所以我们开到的这个 280T GDI 是一个高功率的版本，204匹。当然我们要看到的一个问题是，这种小排量的机器去做大功率的时候，它会有一个问题，你怎么样去做到，它不可能像大排量的机器一样去靠扭矩来实现。所以呢，这台发动机它用的是一种高转速的方式来做，你看它的扭矩只能做到265牛米，所以这一点它是比不上那些 2.0T 的机器去做到300牛米以上的动力，所以它不得不去靠转速来提升。所以你看到这台发动机是一台偏向于高转速的，而且这台发动机整个的设计里面也是一个短行程，很容易去做出高转速来。我们从这里看到它的这个红线区域放到了6500转，对于一台涡轮机器来说，6500转这个的确是比别人高了大概500转左右的。理性一点来看的话，这台发动机的升功率是在同级别里比较偏高的，比如像我们会去比较到思域的177匹，或者是新福克斯的184匹等等。那还有一台 1.6T 的发动机其实是做到了跟它接近的一个功率的，这是接下来在上海车展就要亮相的那台 Exceed。 那它的马力会低一点点，但扭矩会稍微高一点点，所以这是发动机的一个小小的取向的不一样。我们去想这样一个小排量的涡轮它如何去做大功率的时候，你就可以去想象一个问题，它就像是这么大一点排量，然后要做出更大的功率，那它可不就像一个风扇一样，你需要去吹它嘛，所以它会有更大的压力值。那用这种高压力值的时候，会往往带来一个问题，就是你开出来的时候容易有这种 turbo lag， 也就是我们说的涡轮的迟滞。那现在开一开看这个感觉是什么样，其实只要你开快了起来，让这台发动机的整个转速都飙到了一个2500-3000的时候，它已经就完全的被苏醒了，那个时候你感觉到的这种 turbo lag 已经就很少很少了。那在市区里面，如果我们是1000多转的时候，慢慢的这种起步这样的动作起起停停的话呢，能够感觉到一点点的顿挫，但这点顿挫不是来自发动机的，而是来自于这台7DCT 的。没错，它用的是一个7档的双离合器变速箱，而且是一个湿式的双离合器变速箱，所以湿式可以让很多人打消一些顾虑了。我们来看看这个变速箱，它没有这个我们喜欢的电子档，是一个常规的这样一个机械档哈。那这里面的一些设定呢，如果像我们刚才一样开得特别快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变速箱的这些反应动作其实是非常快的，包括降档的动作也挺快的。但是如果你是在市区里面，比如像这种陡坡上开的一个30，然后又启停启停的话，这个时候你能感觉到一个双离合器变速箱那种特有的顿挫感，一点点还是会有，已经做得挺轻微了，但是还有。当然我们会想一想的话，你如果特别着急的开这台车，你会觉得这种感觉是能够开出来这是双离合的。但你说和一台 CVT 比起来哪个好？我觉得如果是跟 CVT 比的话，这台的感觉可能会比 CVT 还好一点点。这台车里面居然设定了一些很有情怀的小东西，比如像我们现在开得特别快的时候，然后遇到了一个弯道，我们要开始降档了，是不是？好，降档。这个时候你听到那个排气管里面居然有一下嗡的一声，这是一个降档补油的一个回火动作。这个动作呢，在比如像 WRC， 比如像我们看到的《飞驰人生》里面会有一下那样的动作，就是嘣嘣嘣那下声音。虽然这个动作对于一台民用车来说没有太大的帮助，但是这种感觉是给人很兴奋的感觉。这样的一台小车里面，它居然给你做出了这样的一个感觉了。所以这台车其实是一台适合我们去稍微开兴奋一点的车子。这个双离合器变速箱呢，在开快了的时候，那种感觉也会显得更加兴奋一点。那居然是在像这种出弯的时候，如果把一脚油门跺到底的话，你能感觉到一点扭矩转向。扭矩转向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方向盘会有点抢方向的那种小小兴奋感。上次让我感觉到这种兴奋感的是一台福克斯的 RS， 那是一台300多匹的车子，但是在一台 Fiesta 身上，一台10万块钱的车上，你就能够去体验到这么一小点，是的确挺兴奋的，它给了我们一些运动的仪式感，小小兴奋的感觉。
Eco 节能模式， Comfort 舒适模式， Sport 运动模式，还有一个模式呢叫 Smart 聪明的驾驶模式。那这四个驾驶模式下，驾驶的性格其实区别非常明显的。在这个 Sport 模式下，这些运动的特性就会被显著的加强起来。比如像我们如果去开一台宝马的时候，一打开 Sport 模式，方向盘、悬挂、变速箱、换挡曲线、发动机等等很多地方都会有变化。至于这台 Fiesta 身上，我觉得开出来感觉是，起码油门的踏板应该是有两套不一样的程序，也就是说这套 Pedal Mapping 应该是有两套。那开起来的时候，我觉得油门的反应会显得更加积极了很多。那开了一段快车以后呢，我觉得这车还真的是一台机动车了，机是那个机动的机哈。那这台车开起来是会给人一些兴奋感的，所以我们现在说一说这台车的一些驾驶方面的感觉哈。那老规矩，我们先说一下这个底盘，前面是麦弗逊，后面是多连杆。如果这早两年我们看到一套这样悬挂出现在10万块多一点的车身上，你会觉得呀，这是一套比较高级的悬挂。但这两年我们发现，连朗逸、连新宝来都已经切换到了 MQB 平台，去切换到了多连杆的时候，那这套悬挂基本上也就和对手是一套齐平的状态了。但是悬挂的调教上其实还是有很多不一样的地方的。比如像大家知不知道以前的现代车开起来是什么感觉，尤其是以前的现代车开到比较运动的状态是什么样的感觉。那还是拿那台车来举例，比如像劳恩斯酷派那台车，以前开起来如果遇上路上的一点这种长波起伏的话，它就是这样这样的。如果是遇到一些这种细碎的这种颠簸路面的话，它就是这样这样的。因为现代呢其实一直很喜欢用 Mando 它的一个避震器了，万都去做避震器的时候会感觉有点生硬，我觉得法体的那些设计也不是太优秀，所以呢一直以来我觉得韩国车的运动感就是给人一种生硬的感觉。但这台车的悬挂是什么样，千万不要理解成这台车的悬挂会给你特别硬的感觉，其实不是的。这台车整体的悬挂我觉得设计的会比较偏软，尤其我们在一些快速的那种急弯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外侧的支撑其实甚至有点让你觉得好像不是那么撑得够一样。那但是它循迹性做得非常不错，而且它和我们这台车其他的一些设计一样，它会在初始的时候给你一些小小兴奋的地方。比如像现在这里有一个小小的减速带，你开过它的时候你觉得哇扑腾一下，那种感觉是能够让你感觉到那种运动性的那种感觉的。所以整个这台车的一个设计来看，整个底盘悬挂的设定是比较软的，但是软的呢它不会再像以前的悬挂那样那种很生硬的感觉，它给你的感觉是依然很有阶梯性的，然后拖得住的那种感觉。那这台悬挂的设定我觉得现在已经是做得挺高的了，挺高的了。尤其这台车在一些这种弯道里面那种循迹性一个连续的那种弯道的时候，车身的姿态控制得非常不错。那另外一个地方就说到方向盘了，方向盘一看，哎呀，好像大家看到我刚才开这一段的时候开得非常激进，那这个方向盘是什么样的感觉呢？方向盘第一是很轻，这还是一台家用车，所以呢它不会去给你设置的那种特别死硬死硬的方向盘。不要再去怀念当年老宝马的那种方向盘了，我觉得在今天这种电子助力的时代，这样的方向盘肯定是应该轻下来的。那轻下来准不准呢？老实说这个方向也不是一套那种小钢炮一样特别准的方向，在一些地方你会觉得如果你轻轻的去晃一下它的方向，它并没有很快的车身的那种应激反应，没有。但这套方向用起来我觉得感觉还是挺好的，就是整体的车身的这个和底盘的这种配接起来，你会觉得还是挺行云流水的。虽然它不是那种特别特别精准的那种方向，不是那种小钢炮的赛车感的那种东西，但是这个方向开起来的确还是一个非常挺好的一个设计。我觉得这台车里面没有用什么特别贵的悬挂结构，特别贵的那些避震机，特别贵的那种方向机等等，但整个的这种设定起来是一种比较能够适合我们日常去用，但是如果你真的像我一样要开得很快的时候，那这台车的整体的这些硬件的地方做的还是我给的分会给的还挺不错的，可能会比一些日本车还高一点点。那最后我们说一个小小的问题，就这台车我有一个我不太喜欢的问题，我觉得它电子稳定系统介入的会比较早，
比如像我们刚刚发生响胎的时候，那按道理来说，如果是一台德国车，轮胎开始尖叫的时候，那这是给你一个警报了。再过一段时间，那电子稳定性系统就开始介入。但是它的电子稳定系统介入的时候会介入的比较快一些。你刚刚觉得哎响胎了，然后再过一下，电子稳定系统就强制的就进入进来了。这个问题我和工程师也有聊过，那工程师的想法呢跟我说的是，因为这是一台会刺激人开快一点的车子，他们特地调了一些这样的机械的特性，所以呢他们就想在电子系统里面做得更加管控的多一点。尤其是当年轻人的荷尔蒙一下上来的时候，那如果一下子把车开得飞快然后没有办法控制的时候怎么办呢？那就靠电子稳定系统一下把你降服了。这个逻辑是说得通的，没毛病，只是我觉得对于我这种的水平比较高的人来说的话，那就会有一点小小的遗憾。但是对于多数的年轻人，那我觉得我还是愿意去让电子稳定性系统早点工作，强制一点的去工作，毕竟要保证他们的安全。那开完飞斯塔以后，的确是感觉到了韩国人去做 A 级车的一些细节的变化。以前现代去做一台 A 级车的时候，只要做一件事情就好了，这个就是性价比。但是现在你看这台车，它已经在平衡一台家用车和一些驾驶乐趣之间的关系了。我觉得这台车定位应该叫做家用运动车，就它一方面要满足家用，要买菜用的，另外一方面呢，这台车又要有一些运动的感觉，所以它的这种平衡我觉得做得相当好。一方面呢，那些该有的配置，韩国人说的那种高性价比高配置的东西在这身上一直有，而且这种里面加上了大马力的发动机，加上多连杆悬挂，加上一个挺有操控乐趣的一个小底盘，还有就是它的这种操控乐趣不仅仅是说给你开多快，而是它会给你很多小惊喜。你脚油门踩下去的时候，发现方向盘有一点的就有撕扯感，然后你觉得这台第一个油门下去的时候，它会给你一点动力的兴奋感等等，来自于这样的一些小仪式感小兴奋感的东西，其实这台菲斯塔做的还不错的地方。